两只一个月五六百，对，但是染染刀，是，他们两只一个月五六百，对，不用太贵啊，不用太贵，那养猫一个月总花不到1000吧，好像要看你怎么养，你喂黄金都可以。 啊 ，Q 一时长一时短，你打到人他就会弹回来啊，很好理解吧。 他还不回家呀，就在这边硬撑，那你马上要被我杀了。 他在贪什么？我操，他是真不尊重我，我都六级了，而且我怒气很合适的，主要是我的怒气很合适。回弹角度有规律吗？跟德莱文的 Q 是一样，就会往他欲走位的那个地方回来。 就仅此而已。
玩坦克不要动杀心啊！这是基本的。他在干嘛？你干嘛？在动杀心呢？杀心很重，这三羊要顶着。这奥恩熟练度很低，是的，也不能说低，他可能不太懂打我这英雄。 回去喽，一损敲出来 Q， 他应该果断一点，他果断能闪还能骗我一个闪，他想省个闪又想把我杀了，然后又让我交不出来闪，或者让我交个死亡闪，这不是搞人吗？还有没有 Q 完？那个 Q 快变大的时候，他直接就一，还好一点。当当最近怎么样啊？当当，好点吗？好点了吗？我那熟练度高吗？不一定，可能是他熟练度低，可能看起来我熟练度就高。熟练度高不高？我觉得要看逆风的处理。 因为顺风大家都会玩嘛，那顺风不一定痊愈，但是你没味觉跟嗅觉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就过一段时间会。 你感觉第三天差不多，妙男你也阳了，那么多人阳了，这你也杀不死呀，这伤害不够的，还是说你在试这个英雄的？ 一个正常的伤线，啊，正常的一个伤害上限，这玩吗？3到8周会不会不症状因人而异？好爽，这一波可以把杜城全部吃干净。怎么感觉这扎克都好像不想理我？ 杰哥来，我没来。我知道这扎克在想什么。I know you want to do. I know you want to do. 哇操！就差一个刀。 4分5。我操，没打死他。我回家了，我不假鞋了。 扎克的衣服就是这样子嘛。<笑>
橡皮人，93点血。 太惨了，闪现还没，这玩毛线，便秘便绝了，他一直都这样子。 还是最近遇到什么事？哇不！完了完了完了！我刚刚躲起来了啊！你看上去脸色不太好。 还不如跟奥恩换了，他妈白送，950。下来，被空两个。 洋葱圈不是，怪味豆，身上的东西真的贵，3333，3333，奥恩还行吧，奥恩不算很混的英雄，他的英雄有伤害的。 他坦克多一点，但他有点伤害。哇不！巨型啊，他的 Q 好痛，他的 Q 你可以就总攻击力加成，越高的话就越痛。他是按总攻击力加成算，总攻击力的 140%。 这把节奏好慢，估计转一，好肥的恐龙，像个气球一样。 又打起来了，嗷！打中，但是没死。 闪到南刀，吃我啊！那闪到南刀，你知道你干嘛？
手蓝带比啊，二七，啊！我刚刚躲起来了，马上变大，姐敢来我就弄死他。 谁来我弄死谁！哎呀，好烦呐！哎，奥恩的可以，还行，可以接受。奥恩的那就没关系，那就没关系。 有点难受的这波，还是这样好看。谁来我就弄死自己。14级，还行，19分钟203，就死了2次，还可以，也不算死的太多。等 TP 好我就打团去了，这该有的装备都有。 等下，我想杀谁就杀谁。光！哇，今天要把他们射爆。Hello， 今天你要去哪里，杰哥？打我。 队友怎么死了？你要去哪里，杰哥？像个大树。这打人太痛，对面根本就扛不住伤害。又有魔抗，又有护甲。我感觉那第四件还是加速甲好一点。 加速甲还是有一点伤害的。哎，这跑者，这跑者一辈子补不到。杰哥哎。 大招好快，看我抬手，我应该 W 骗一下他进，骗一下应该就没啥了。哎呀，杰哥想干嘛？杰哥，我先走了。杰哥想杀我。 杰哥想干嘛？杰哥要带我去超商，还被我一屁股坐死。 还不打算投吗？哎，没小兵，还不打算投吗？哎，想抢不到。 对面有可能在吵架。哎呀，哎，我突然想吃腐竹，腐竹啊，腐竹，腐竹啊，我突然想吃腐竹。哎呀，麻辣烫里的腐竹，哇哇，又软糯又鲜美的腐竹。哎呀，我想吃腐竹，哎，腐竹，我突然想吃腐竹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一瞬间想吃腐竹，好久没吃腐竹。
突然想吃腐竹泥，有没有人守我吗？那我就不客气。棒棒棒！这么有钱吗？我操！哎，卖错了。 果然，那还是一束块会比较好。这种便宜的英雄一束块就点，就是点了。<笑>这杰哥，<笑>被空到死。二杠二杠，50块到手，没点关注，点个关注啊！ 大家觉得主播纳尔挺猛的话，哎呀，点波关注。